沙雕，哦不，沙爹是印度尼西亚的街头小吃，在印尼的大街小巷，像这样烟雾缭绕的小摊比比皆是，浓郁香辣的酱料刷在金黄焦脆的鸡肉串上，谁能抵挡得住它的诱惑呢？今天我们就来教大家做正宗印尼风味的沙爹鸡肉串吧，会用到大量的香料，罗望子、柠檬草和红葱头，如果在本地的超市找不到的话呢，大家可以求助万能的淘宝。很多人好奇这把经常在视频中出现的刀，我就把名字放在这里。首先来制作鸡肉的腌料，这是鸡肉串美味的关键。把柠檬草、良姜、红葱头都切成薄片，柠檬草的质地比较坚硬，薄片呢比较方便下面的处理。接下来就把这些材料跟孜然粉、小茴香、姜黄粉，再加30毫升左右的水，全部放到一起打成浆糊。姜黄的气味芬芳独特，是大部分咖喱粉的核心，少了姜黄就没那味儿了。姜黄也是天然色素，还有丰富的多酚类物质，可以消炎抗氧化，总之是很厉害的食材。哈，没有料理机啊，那就只能处理器，找一个石臼慢慢锤吧。之前分析得到的鸡胸还在吗？鸡胸去除多余的肥油，逆着纹路切成1公分厚的长条，加上糖、盐、鱼露和之前打好的香料酱糊，给鸡肉做一个咕叽咕叽的马杀鸡，让它把腌料的味道都吃进去，然后封上保鲜膜，放进冰箱腌制一夜。下面来制作沙爹酱料。沙爹其实就是沙茶，福建的同学肯定知道为什么。依照惯例，食材呢就随便切一切，不用管什么刀工，反正都是要打碎的。把干辣椒、柠檬草、大蒜、南姜全部都丢进料理机里打碎，喜欢吃辣的同学可以多放一点辣，注意红葱头不要加进去，等一下还有别的用处。不要问我为什么这个时候才放下单，我就是忘了。黄片糖切成小块，罗望子也叫酸角，加水化开，过滤掉里面的籽。我买到的是加工好的罗望子板砖，长这个样子。起锅烧油，用中火把之前留下的红葱头加进去翻炒，到表面略微焦黄，再把之前打碎的香料也加进去，小火慢炒，彻底激发香味。然后把这一大坨花生酱丢进锅里，加水慢慢化开，用盐和黄片糖调味，再加一勺灵魂调料鱼露来提鲜，开最小火慢慢搅拌，再把罗望子汁也加进去，等到酱料变得这样粘稠，就可以关火装盘啦。好，现在来穿串，竹签泡水2小时，这样不容易烧糊。穿鸡肉串没什么特别的，想怎么穿都可以，不会的话就出门左转找个烧烤摊进修一下吧。好，接下来就是烤串的环节，有炭火的用炭火，没炭火就用铸铁锅，重点是温度一定要高，丝丝冒烟那种。鸡肉放到锅里不要马上翻动，等2分钟再翻，这样就不会糊锅了。用这样带条纹的锅来烤肉串就会有漂亮的花纹，如果你用炭火烤还会有炭烧的焦香味。一通操作猛如虎，东南亚烧烤摊老板终于上菜啦！鸡肉串外焦里嫩，香气扑鼻，让人欲罢不能。配上浓郁的沙爹酱，甜中带辣，坚果的油润和来自海洋的鲜美交织在一起，简直绝了！下面请朱光同学为我们试吃。嗯，好吃。要是能够给个1键3连，那就更香了。